今天我们要介绍的字是肩。肩的作者是林士人。小和大，叠罗汉，大正在小的头上，小一歪倒下来，哇，你太重，撑不住，撑不住。小正在大的头上，也刚刚好，好像金字塔，又稳又重，上头还有那么一点儿尖。尖的巧巧话，写我可不简单啊，要从小写到大，试一下吧。如果把小和大倒过来写，是不是就没有尖尖的感觉了？接下来呢，我们来欣赏一首童谣，大家很熟悉的《螃蟹歌》。螃蟹歌，作者不详。螃蟹一呀爪八个，两头尖尖这么大的个，眼一挤呀脖一缩，爬呀爬呀过沙河。好，我们看到了两头尖尖的尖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欣赏一首含有尖这个字的唐诗。风，作者罗隐。不论平地与山间，无限风光尽被占。采得百花成蜜后，为谁辛苦为谁甜。诗的意思啊，不管是平地或是山顶上，广阔的风景全被蜜蜂占去。蜜蜂啊，当你采得百花回来酿成蜜后，自己并未享受，你到底为谁辛苦，为谁把蜜酿甜呢？好，所以我们这边看到不论平地与山间的尖。好，希望今天的介绍大家都认识到尖这个字了。